炒一炒。哇，你看那个炒泡面超屌，它是火烤两次，然后平日下午只要499，23种肉，499全部吃到饱，对，而且很少，现在已经很少看到有火烤两次的，对，有点怀念，来吃吃看，吃火锅，然后又可以吃烤肉，然后还可以吃热炒，真的超方便的，回转的，随便自己吃到饱，免费拿。哇，它光泡面就1、2、3、4、5种泡面吃到饱。泡面，皮蛋呢？还有皮蛋呢，皮蛋可以吃到饱。里面还有肉，还有德瑞克的爱情，还这是德瑞克的味道。Det finns kanske något där som jag behöver eller längtar jag bara bort en stund. Det känns som om kompassen alltid pekar fel när den lotsar mig genom detta snår. Och hur jag än försöker. Hallå. Yes.来，今天是在地人的题目，在地人要带我们去吃烤肉，走了，真棒！你今天休假呀？我现在休退，休退。Hello， 我是德瑞克，今天的话来到了，这边算是哪里啊？哪一区啊？西屯吗？西屯吗？还是东海旁边嘛？对，西屯，西屯区这边，今天找了贤竹跟军人，还有他女朋友，我们来吃这个台中人在地推荐的，看一下。它是火烤两次，然后平日下午只要499。我们这一种喜欢贪便宜的，最喜欢来这种，而且很少，现在已经很少看到有火烤两次的。对，有点怀念，来试试看。Ta fram en tågtabell och kolla dag för dag. Men det finns inga garantier att jag stannar. 那这边的话还有熟食，有香肠、鸡排，那应该是类似炸虾、虾卷，然后还有虾子也是吃到。哎，你看，平日499是火烤吃到饱，而且你看它上面就是一堆料，而且我刚才看到它有泡面，所以我们可以煮完泡面直接放到旁边去炒。而且你看它肉也很多，它肉有1、2、3、4，牛肉4种嘛，然后猪肉5种，鸡肉3种，羊肉1种，然后海鲜有1、2、3、4、5、6、7、8、9、10种哎。所以这样加起来多少？23种肉，499全部吃到饱，对，超爽的。然后我们先选汤头好了。哇，这个菜其实也不错。嗯，这个好像是，这是空心菜，青江菜，这么在芹菜。我们现在是下午时间，我本来以为差不多3点多应该没人了，就3点多还是坐一半，都在等半小时。对，妈的。我而且你看到这边还有泡面吃到饱，是大炒一番，然后还有这个鸡汁面都是吃到饱，可以拿来做炒泡面用。哇，它光泡面就1、2、3、4、5种泡面吃到饱，而且泡面不是让你煮哦，它是让你可以在这边炒的，而且还有蛋，它鸡丝面还有蛋，然后粉丝皮蛋呢，还有皮蛋呢，皮蛋可以吃到饱，皮蛋是拿来煮的吗？还是拿来炒的？这看起来是一个 Hello Kitty 哦，是哦，对啊，然后我的这个是一只小猪，冒烟啊！我其实老实讲，我都看不到娘子出来看，跟牛蟒出来看上帝啊！里面还有肉，拿一个来炒面，然后炒面一定要加一个蛋嘛，对不对？必备。对啊，等一下等他洋葱过来再加洋葱，我们来教大家。炒泡面，先把肉先预好，以后放在旁边。好，然后拿了一个泡面，把它放进去煮。然后这个酱包啊，放这边。这个是蒜跟洋葱。你知道这就是 free， 你知道吗？可以加一点大蒜、香肠。然后我刚才这个的话是香油跟那个叫什么酱油混合体。哇塞！哎呦，哇，声音，泡面，就是可以把它加一点点进去，不用太多，因为本身就有咸。我们的肉，刚刚的肉全部弄好，
点香菜。哇，这个不好吃，行吗？哇，你看那个炒泡面超屌。试试看。嗯，哦，西北好食，好好吃哦。是不是刚刚好？调味刚刚好，哦，而且有点像日式炒面，它有点酸。还有德瑞克的爱心，还哎，这是德瑞克的味道。酱油跟香油先下一点下去，然后把洋葱放下去爆香。哇，超香的，那个香油加那个酱油的香，然后再来这个肉。下去炒一炒，然后加一点蒜头，因为这个真的超方便的，就是你全部都是自己可以想到怎么去料理就怎么去料理。你看这个自己炒的这种鲜嫩欲滴的牛肉，嗯，哇，肉好 Q 哦，哇，它底下那牛肉超好吃。它肉质很不错哎，因为它的牛肉都它的肉都没有腌过，吃火锅，然后又可以吃烤肉，然后还可以吃热炒，真的超方便的，回转的，随便自己吃到饱，免费拿。我们现在在想，皮蛋到底要怎么做料理？要做什么料理比较好？然后我们刚才想到了，我们要怎么样弄火烤两吃来吃这个皮蛋呢？皮蛋做香油跟酱油的爆香以后，然后加韭菜跟洋葱以外，再加老油条，说不定很好吃哦。条，德瑞克风的皮蛋炒油条，吃看看皮蛋，嗯，好下饭，油条都沾了那个酱汁了。你看他生日快乐送一个超大的肉蛋糕，可这个要记得来的时候要先跟店家讲说你有生日哦，超爽。放咸猪来炒泡面，哎呦，这个架势很棒，这个架势非常的强。你之后医院没有工作了，你也可以去做一下炒泡面的生意，对不对？这边就更赚。哇，这个厉害哦，铁板面还加蛋哦。老板，铁板面加蛋来一克。哇，咸猪，你的这个炒泡面超屌的，还有一个蛋。已经失败的炒泡面了。里面是熟的还是不熟？哎呦，别拜别拜，好吃吧吃吧。来这边都发挥大家的创意，而且主要是我觉得它的肉都好吃。对，它的肉是完全没有任何腌料，就是原味，可是口感跟新鲜度都非常的好。哇，好酷哦！这是什么？你有听到那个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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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肉也是超大片的。哦，好，放下来，手放下。哦，我们来抽一下，就他这边有活动，这是我之前就是看网络有看到这个活动，5000块抽一次，来，哎，等一下，我们先看一下奖品，好，哇，新台币耶，这个很棒啊，这个很棒啊，这很棒啊，哎，还有，你看，还有那个大哥不要输，我这个小孩子一定疯掉啦，哎，可是老实讲了，如果你真的抽到的熊，我们也搬不回去啊。脚踏车，有交通工具，要不然你就抽脚踏车，等一下这也骑回台北啊！不要下班好吗？我跟你讲，最好抽这个金子哦，黄金啊！哦，黄金哦，还有金牛哎！好来，可以看吗？可以看吗？不行吧？不行啊！抽一个出来，不能作弊，不能作弊啊！多少到？27，二十七是谁？二十七什么呢？二十七，哪一个？我靠！你还真的假的？你还真的抽到？那你可以那个吧，你要钱的。靠，这个没有 C， 没有 C。好 ，OK。哇，走，1000块，吃，哎，你看，
我们刚才抽到这个，抽掉了。我靠，还有明治的巧克力雪糕哎，不是，它有光之奇派啊，这里都明治的冰淇淋，口味超多的，超多。